小陆总，不好意思啊，陆总非要跟我一起来，耽误点时间。苏总穿这么正式、啊，怎么来演讲啊？小陆总这一身休闲装，不知道的以为来学校接妹妹放学呢。啊，你们俩穿的都好看，都帅气。那咱们要不先进去，我把车停在。自己不会开车来、啊。 其实我觉得食堂不错，首先解决了电的问题，而且如果赶上一个天气不好，免得措手不及。你看，饭堂的话人流量大，我们可以把酱料放在每一个窗口，这样试吃的人也会更多。嗯，董小姐，你这个想法不错，这样的话还能减少布置场地的成本问题。想法是挺好，不过你也看到了。 学生们在吃饭的时候很难有时间重复去排队试吃不同的口味，所以这样统计出来的数据呢比较单一，没有参考性。小楼总说的有道理，那我们再去操场看看。董小姐，我觉得这块体育场还不错哎，你看它地方又宽，周边呢我们可以放置一些休闲的座椅。 也不会影响这个饮料区和休闲区的位置摆放，还行吧？嗯。楼总，这个区域我和董小姐都非常满意，不知道你有何高见？啊？哦，那你们考虑供电问题了吗？是打算为爱发电？不是吧，他们两个又来？呃，哎呦，人打篮球真帅啊！ 哪边啊？那边？啊投篮姿势也没多标准，命中率也不高、啊。楼总，这是在学校，学生打球，楼总不要对什么事儿都要求如此严苛，行不行、啊？我好像记得苏总是校队的，球投的挺准啊。三个球。可以。 老天爷保佑我今天能顺顺利利的活着回去吧！来吧，让你先来。 正式开始啊！哎，行啊，一人两个球，来，加油，加油，总。罗总，你这么紧张啊？手环都响了。我怎么会紧张啊？ 加油！再来一个，还有一组机会。彼此彼此啊，天气有点冷，衣服不合身啊。 走吧。啊，这里不错，人流量大，空间大，而且还能供电。这还行。我知道两位总裁来的目的，但是我们八二呢，也会秉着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绝对不会偏袒任何一方。 接下来呢，我还有几处场地需要考察，请二位不要再跟着我了，谢谢。喂，子健，怎么了？哎，小雨，大事不好了，老阿姨正发飙呢，你快回公司一趟。好。 这是你们市场部的主意是吧？啊！坐坐坐，你先坐，先坐，先坐。没有一个人跟我汇报一下怎么回事？对对对，我来解决，我来。您先消消气。你妈刚生一大肚子气，这小心点啊！行行，我先走。董事长再见。嗯，去忙吧啊。妈，您怎么来公司了？妈什么妈？你眼里还有我这个妈吗？ 哎呀，您这身体刚好啊，消消气儿啊。您看这今天外边天气这么好，风和日丽，要不带您出去转转、啊，咱们散散心去？哎，走走走走走，哎起起驾，走。哎，么小子、啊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散散心去。